献给旅行者365日，各位观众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谈一谈蒋捷的一首词《虞美人》。这首词有一个副标题《听雨》。我们先介绍一下蒋捷这个人，他是江苏宜兴人，那么他生在南宋理宗淳佑五年，西元1245年，然后他在29岁的时候考取进士，后来在6年之后宋朝就灭亡了，那也就是说他做了6年的官之后就没有官职，那么往后呢他隐居不仕，不为元朝而做官，那么一直到他去世的时候。这首词他从少年壮年写到晚年，我们可以看得出来说他其实是在写人生的回顾。听雨既然是叫雨声，听起来就很象征着世事的纷扰，人生的多苦。他一开始说，少年听雨歌楼上，红烛昏罗帐。少年时期听雨在歌楼，歌楼是一个场所，他写出了场所，表示说他在这个地方都是过着一种很快乐的日子，寻欢作乐，然后无忧无虑的，不管世事的纷扰。他自己是用一个很宽容的态度来看待他的少年时光。我们可以了解到说，他在少年的时候是南宋还算是成品的岁月，在这样的时光之下，他可能晚年回想起来觉得是很值得珍惜的。有句话说，人不轻狂枉少年，他的一生这么的颠沛流离，遇到了国家的危亡，而他有一段少年的时光，他可能相对是很珍惜的。红烛昏罗帐是一个象征的写法，他就只讲说是一个非常美好的晚上，在房间里面那样的一个生活情形。到了壮年时期，他说壮年听雨客舟中，这个客舟是指做客他乡而在外面奔波流离。我们可以想象到说，他为什么要去奔走四方呢？他为了衣食，为了生活，还是为了功名？其实他不是在为功名了，他已经是在面临到国家的危难。这个时候对他来讲，有风雨，有危险，提心吊胆的过日子，他的生活不是享受，而是一种奔波劳碌，在战乱中讨生活。所以他们下面他就说啦，江阔云低，断雁叫西风。江阔，江面很辽阔，那就是风景很壮观，他在舟面上舟船上看到了整个江面的风景。云低是云很低，如果云很低，通常雨会下得很大，是一种骤雨，所以云低是代表一种风雨很大的样子。而这个时候有一个断雁，断雁那就是孤雁，它的声音一叫就是一段一段会断掉的。当江阔云低断雁这样的景象出现之后，他却把断雁形容成叫西风，这是加一层的形容法，就说明了这个西风之下那个断雁的声音听起来凄惨悲苦，有一种人情冷暖，世态炎凉，不晓得如何去面对那种感觉。对他来说，壮年时期是这样的生活，他其实是非常感受很深的。词写到这边是上片，交代了少年跟壮年是上半段，下半段才是他的重点，因为他花了更多的篇幅来写他的老年。他说他的老年是，而今听雨声如下，病已星星也。听雨在声如下，
那就是已经到一个和尚们隐居遁世的地方，所以他晚年的生活在史料上并不清楚，大部分都是隐居的。他说这时候他的法鬓都已经白了，星星就是白了，那就是逐渐的年老而过着一种隐居的生活。悲欢离合总无情，一任阶前点滴到天明。对他来说，悲欢离合都再也不为之动情了，他可能心如止水，他可能心情归于淡泊，而这个时候看待人世间的万物，内心不起波澜。而这个时候他说他总无情，无情不是真正没有感情，而是把世间的感情看淡了，看得平淡了，然后能够很随遇而安，很随缘的过日子。下面就说一任阶前点滴到天明，这句话呢其实来自温庭筠的一首词《更漏子》。《更漏子》有说一夜夜一声声，空阶滴到明。那《更漏子》讲的是男女之间的感情，女子在思念她的对象，她就让那个雨声一个晚上一直滴滴到天亮，而睡不着觉都听得很清楚。那这边呢，他很显然的不是在谈男女的感情，他说的就是说让雨声一直滴到天明，也就是从前面来看，悲欢离合总无情，人世间的情感都可以放下来了，那么他面对的就是大自然的环境，任凭外面的风雨飘摇，外面的雨声有多大多小他都无所谓了，他就让他自己全都滴到天亮了，所以把自己的情感还诸天地，回归到大自然当中。这首词啊，刚才有说它的副标题是听雨，听雨的话就象征着人世间的纷扰，人间的多苦，所以它的词句当中每一个开头都写听雨，少年听雨，壮年听雨，而今听雨，听雨不断的重复，合乎他的主题。接着他写说：少年听雨歌楼上，壮年是在客舟中，而今是在僧庐下。这样的写法把歌楼、客舟、僧庐三个地点点出来，他不直接说他的人世上的经历，而他只说出场所，用场所能够带出一种非常快乐的、欢乐的一种景象，但是也带出一种奔波、悲苦的一种景象。而在歌楼上、客舟中、僧庐下，用上、中、下这三个字，也是很有层次的，带出了他的少年、壮年跟老年。然后我们又看到一点，就是说他这个上中下三字是合乎平仄的，所以我们会发觉说这首词其实写得很有层次，而且能够把他人的一生用一个很直接的叙述的方式表达出来，因此这首词一直是被大家广为流传，大家都在吟咏歌颂的一首词。好，那么我们接下来呢就来谈另外一首《武陵春》。《武陵春》这首词呢是李清照所写的，它跟前面的讲节有点相似的是，李清照是北宋到南宋的，他面临的是国家从北宋的覆亡而逃到南方。当李清照逃到南方的时候呢，这首词写在南宋高宗绍兴四年，李清照是50岁，而在这个之前的7年前发生了靖康之难，然后北宋灭亡了。而在6年前，就是写这首词6年前，李清照的丈夫赵明诚去世了，所以李清照她是在逃难，然后面临着丈夫的去世之后来到了南方，
这个时候他跟他的弟弟住在金华，浙江的金华县。50岁了，没有子女，他孑然一身来到了南方，他写下这首《武陵春》。我们可以感受到一个女子，一个女性面临到国破家亡、夫君去世，然后晚景凄凉的感受，她在他乡漂泊而写下这首词的心情。李清照的词一直都有前后期风格的不同，那这首词是他晚期的风格。这首词是这么说的：风住沉香花已尽，日晚倦梳头。风停住了，尘土变香了，而花都开尽了。尘土为什么会变香呢？可见的是已经刮风下雨很多日，那个花都掉落到泥土上，而且已经化作春泥，就是说已经变成泥土中的一部分，所以尘土才是香的。然后他说风住沉香花已尽，表示春天风雨好多天，已经过了很长的一段时间。日晚倦梳头，日晚是指太阳已经高升，已经很晚了，这表示白天清晨的时候已经过了，已经快到中午了。他倦梳头，倦是非常慵懒的，没有心情的，也就是说他不想梳头了。一个女子她应该是女为悦己者容，但是她没有好悦己者的对象，她没有必要去梳头，那因此她对她来说是倦梳头，没有心情去梳头。物是人非事事休，欲语泪先流。这句话就讲出她的心情，物是人非了，那么事事休，物是表示外在的风景还是好的，但是人事已非了，他面临的不是他喜欢的生活场景，什么事情都不用谈了，欲语未先流，想要说话之前泪水就流了下来。他没有明说他要说什么，但是这句话我们看得出来情感是很深的。这里是他的上阙上片，下面他说：闲说双溪春上好，野泥换轻舟。这里是下片的开始，他想要转换心情，他听说双溪的春天还不错，就想要去泛轻舟，这个构想还不错的。可是转念之间他就担心起来，他说只恐双溪乍猛舟，再不动许多愁。心头虽然有一个好念头，但是一念之间就担心那个乍猛舟，就是小船，它载不动我那么多的愁。他心里面想到是他的愁好多啊，这是一个女性女子的纤弱，她很柔弱很娇弱，但是她又有很缠绵的情感，她对她的先生非常的痴心，非常的想念，带出一种哀伤。所以她有女子的纤弱，有天真的绮丽的情感，因此她写下这首词。我们可以看到这样的一个背景，一位词人他在上片中看到的景物，下片中想起自己的心情，而在下片中的心情有转折，有好念头，但是转念之间就忧心起来了。这真的写出了李清照晚年的生活，这是一个很能够代表他晚景凄凉的心境，在他乡漂泊的感情。今天我们介绍这两首词，刚好都是作者遇到国破家亡之后他们的生活心境。我们可以看得出来蒋捷他能够把一切事物看淡，然后面临他晚年的生活，追求一种随遇而安的感受。
那么李清照他虽然是活在一个很跳不脱他的生活悲苦的情境中，但是他也借由他的词写出了他自己心情感受。国破家亡对人的打击是很大的，但是李清照更为悲苦一些，因为他还面临了他的夫君的去世。所以我们从这两首词之中能够体会前人生活的心境以及他的悲苦，这是值得我们很耐耐去寻味的。今天我们讲解就到这里，谢谢各位听众的欣赏。